茫茫人海，有缘相聚，定能够结下一生连理，相互陪伴，走过多少风风雨雨，始终这样的相随相守。只是因为心底里那温暖的情谊，人生如戏，没有彩排，也没有重演，只因为今生有你的陪伴，所有的苦乐才有了更贵的价值。不论是泥泞还是晴天，你都在身边，让我体会爱的意义，只是一眼就心动入情。上天的旨意让你我今生有聚，动了心，入了情，在平淡的日子里相互偎依。路没有绝对平坦，爱没有完全顺意，当各自为对方磨合迁就时，都是在疼痛着自己。爱就需要打磨自己，给对方一个优质的爱人。真正的爱是付出，是奉献，也是牺牲，不必感叹命运。如果你遇到了缘分，就要看准时机，抓在手里。当你拥有以后，需要捧出自己的心，为爱点一盏温暖的灯，感恩这红尘的一句今生能有你。有时候缘分就好像奇迹，在你不经意的时候突然出现，如果你不够迅速机智，很可能会错过失去。真感到这世间很多的东西都在乎一个缘字，滚滚红尘，如潮人海，你也不知道你将会与谁相遇相伴一辈子，你也不会预测到谁是你的永远，你是谁的最爱，这都是靠缘分来给的。能拥有是福，握住就要珍惜，不能拥有可能是时候还没到，但可不要在不经意里错失了缘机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